痰中带血，我们主要是区分它血液的这个来源啊。那我们卡血的话呢，主要就是从不论是我们的肺部还是我们咽喉部，只要有血经过我们的口腔出来，那么的话我们就叫做咳血、卡血啊，是这么样的。那一部分患者他是有咽炎的，经常抽烟啊、熬夜啊这些的病人，那么的话呢，他是有一个慢性咽炎的存在。这个时候他的咽喉部的这种毛细血管就非常的脆，只要是早上晨起啊，轻轻的咳嗽，它都会有痰中带血啊，这部分是。那除此以外，我们一个要判别的就是我们肺部肺内来源的咳血，这个需要我们去注意的。引起我们肺内咳血的常见疾病，最常见的结核啊，多发在年轻人，现在老年人也有发现。还有一部分的话呢，就是这个支气管扩张啊，支气管扩张的病人他也会咳血。还有一部分的患者的话呢，他是一个肿瘤的患者，肺部肿瘤患者他可以没有其他的症状，只有一个症状，就是痰中带血啊。那还有一个疾病的话呢是比较多见的，就是肺炎啊，特别是非典型病原体感染的这部分肺炎的话呢，它也会出现有这种咳血。但是我们怎么去区分肺内的咳血和咽喉部的咳血呢？其实非常简单，我们只需要做一个 CT 就可以去判别了。通过 CT 我们可以详细的了解我们肺内的有没有任何的这种支气管扩张啊，或者是肺部占位啊、结核啊，或者是肺炎这一类的疾病存在。那如果我们经过 CT 看了，我肺内没事儿，那我们初步考虑它的这个出血可能就是这个咽喉部来源的出血。不咳嗽痰中带血需区分血液来源。一、慢性咽炎，咽喉毛细血管脆，晨起轻咳会痰中带血。二、肺内最常见病因是结核。三、支气管扩张。四、肺部肉瘤。五、肺炎，特别是非典型病原体感染的肺炎。CT 可区别肺内和咽喉卡血，判断肺内支气管扩张、占位、结核、肺炎。若肺 CT 无异常，初步考虑咽喉出血。